那您现在想起来人生最快乐的时光是哪段时光？最有创造力、最开心、最绽放那种感觉？我创造力，我是，你看我这学问不是创造的，我这学问是累积的。以我生活而说，我跟儿子带他玩，跟孙子跟他讲故事，跟他一起看电脑卡通片，最快乐时期是我自己看见了曼丽，一个不是天上给我，而我自己两个不同人碰到了一起的，这是最快乐的事情。许先生他们说您得休息休息了，说 OK 好，妈咪啊，我要方便。好，那边自己去拿点那个，好，没问题啊。这个今天早上刚烤出来的，所以非常好。看路，看路，看路，看路。我知道，是不知道，你这个是不知道，你根本不知道。哎，你们自己啊，去那边喝点水。不听你们讲话，听得我都累了。都有了吗？我上去了吧？吃完再过来拿，我再接。那个你们不管了，你坐着。这个拿这个。他太给了，有了。这个真好。这里面胡萝卜、凤梨、葡萄干。你要不要这个师傅？我写好的，你只要照个相就行了。菜。冰箱，你不要把它放平，让它清楚一点。我人家一起拍。啊，再把这个带着，好啊。您知道上次您讲那话，我们那一播出来之后，那他们就觉得啊，您怎么这么的乐观开心，然后那种觉得太好了。我跟你讲，那个时候我真的很开心。我跟你讲，2019年是我的青春期的顶尖，然后掉下来了，没了，真的没了。这个，所以说这四年哈，其实我改变很大。这四年就面对现实了。面对现实，因为你看他的健康情形，一下子就是不能够走路了。您那时候来他开主管让他过去，对，他坐轮椅上头，就他整个他的生活改了，他生活改我就跟着改。于是呢，你现在想想看哈，一个人从早上起来到晚上这一天，你要做多少事？不要替他做。对不对？好在就是我们从开始在一起的时候，我总在旁边，总在旁边，所以不是新鲜事。可是工作量太大。你看，从吃喝拉撒啊，到穿呐、洗呀、什么喂饭呐、什么东西，通通来。那我倒没有觉得说是不能做，而是说来得太突然。如果说他这个是一步一步来，那我就慢慢适应下来。所以那个前面的一年是很辛苦，他也辛苦，我也辛苦。你没发现我瘦了很多？瘦了好多，漂亮了，这也无所谓。哎，完全没有觉得，是到那边去做体检的时候，一站上去，怎么少了15磅？哇，整整15磅！你知道15磅是两个衣服码，小了一号。哎，小了不止一号，小了2号。那所以那可是那时候我并没有注意到，可是就是很明显的，你事先一忙觉睡不好就出问题了嘛。从现在开始就奋斗这个睡觉的事情。真的很大变化，因为他只要在我就不能跑，他在家里一个人待个1个钟头2都不会出问题的。可是
他自己没有安全感。嗯，他觉得家里旁边没有人，他就觉得害怕。所以我说，那你既然害怕，那我就陪你吧。像我现在如果出去，我顶多就是半个钟头。还有呢，他这个老先生，人家年纪大了以后呢，人家想他妈妈的菜了。嗯，对。那幸亏呢，他妈妈的菜我都吃过，我没做过，我吃过。所以我们做腌笃鲜。嗯，腌笃鲜啊，腌笃鲜，就又回到小时候了没？他这么一圈回来了，现在就是返老还童了。嗯啊，我常常跟开玩笑嘛，我说你是个千里马，你要找我这个伯乐，你没有这个伯乐，你这个千里马跑不动。这一点我是觉得我是很自信的。那你知道很多婚姻的问题啊，就是他总是觉得这个我还有谢谢，他总觉得说是我们婚结婚以前我们两个争争吵吵没关系，等我结了婚以后我就想办法治他。嗯，你知道吗？我听到很多这种事情，都是这样子说，没有关系，我们吵吵就吵吵，结婚以后就好了，结婚以后就好不了，你结婚以后更吵得厉害，是吧？所以这个婚姻这个事情啊，我怎么说他呢？哈，这个生活都是小事情，你价值观一样了以后啊，就什么事情都解了，嗯，都解。那还有呢？还有人会觉得，婚姻以后夫妻两个人就必须天天黏在一起，没有这个事情。夫妻之间要有空间，你如果有了互相信任以后，你做什么都无所谓。你做什么东西他都能理解，两方面都能理解。那我觉得这一点非常重要。你婚姻不是把人绑死，是把人给激活。嗯。您知道那个您讲话大家好多女孩子就特别佩服您嘛。但是他们有时候也觉得他这么有能力的一个人，生活确实也围绕许先生展开的。他本来可以创造一个更大的一个自己世界。他们会这种疑问。对，这个事情哈，我跟你讲哈，我是经过一个过程的。嗯。因为我刚来的时候门儿才八个月嘛。嗯。那小孩不是看小儿科医生嘛。嗯。那等我要去的时候，我想我跟医生怎么说呀，我连中文都不会说，还要说英文呢。这怎么办？好了。就立刻去注册，一门心理学，一门生物学。而且我这个人最有毛病哈，就我不上就不上，我不念书就不念书，我要念我非得个 A 不可。嗯，所以我回来我就念我的书。你回来一看，这一老一小啊，嗯，可怜的嘞。想想看，这两个人家里过的什么日子？所以我就挣扎了，我很挣扎，这就是我现在挣扎。挣扎了一阵以后呢，想通了，不念了。我也觉得没什么好后悔的，啊，那个过程。挣扎了很久，是因为我们从小教的你就是要念书，对不 对？那念书就一直往上走，对不对？那可是后来呢，我就说还是靠我自己想，因为你眼前看到这两个人，你能够说是就不管他们了吗？嗯、是不是？你不可能不管他们。许先生后来会觉得不好意思吗？他觉得他倒也没有，因为我们两个的生活哈跟别人不一样啊。你看我在家，他在外头。他每天回来的时候，他一定把他一天的工作都跟我讲一次，嗯、所以我从来没脱节。告诫一下是吧？不告诫，告诉我他做了什么事，跟谁讲话了，跟谁见了面，嗯、干什么东西、嗯、啊？所以我都知道，所以他的朋友啊，什么学生，我都几乎都清楚。嗯，我后来就找了这条路，就做义工去了。嗯，就给你找了一个很好的切口、切入方式啊、嗯。对，那十年我的语言进步了，我的交了美国朋友了。后来还有几个学校，他们居然就特别假面说，我们可不可以请许太太再来？嗯，他们说你糟糕了，你变明星了。我说我讲的好吗？嗯、但您性格的感染力天生适合做明星。因为我是觉得哈、嗯，就是我做我喜欢做的事，我就做得很开心。嗯，那现在呢，管他的事情不能说我喜欢的事，可是我也做得很开心，嗯、因为这个是你必须要做的事。嗯，所以我是比较乐观的。比如说你这个事非要做，那我干嘛不快快乐乐做？嗯，我干嘛愁眉苦脸做？对不对？那我可以不做，那我逃掉。所以我是觉得你是喜欢新事物的人，是吧？我是好奇心很重的人，嗯、我什么事都想试一试、嗯。可是呢，耐心不够，所以这一点我觉得，可能就是我不能够很专心做一件事情的关系。那可能也是因为不能专心做事，我才喜欢新东西。嗯，是不是互为因果？他就跟我讲，他哪一天你在那边什么喜欢喜新厌旧的时候，你换个老公把我扔了。我这个是金不换，金不换，这个绝对不换。嗯，刚才您说，许先生经过这四年，他内心其实不安全感增强了嘛，就怕旁边。他也不是，他外面他没跟谁争啊，没人跟他争。嗯、他现在没有，你看、嗯、他跟我讲，他现在老朋友、老同学只有三个，连他才三个人，嗯，连他只有三个人了。嗯，你想想看哈，很快就连打电话的人都没有了。嗯，对啊，这是什么一种、那现在打电话已经是你讲的鸡同鸭讲，两个人各讲各的。
啊，他那边就喂喂，你这边就咕噜咕噜，然后讲了半天，我在旁边听了，我心想你们在讲什么呀？那这件事我就给他讲，怎么讲大气啊？我天天给他讲，我说哎呀，我说人早晚都要走的嘛，就是高高兴兴走就行了嘛，啊，跟什么的，他不太接受这一套。嗯，他恐惧死亡吗？他不恐惧死亡，他你看这个人太重情，舍不得太太，舍不得孩子，舍不得这些什么家的亲戚，什么东西都舍不得。我说你尽管舍不得好了，你到该走的时候还是要走。嗯。啊，我说对不起，我这个话讲得很直接。我说是你爱舍不得可以，你可以继续去，你这个感情可以去。比如说，我就觉得滥情，嗯，他这生气。如果那一刻来了，您会怎么样？您会那一刻来了哈？我现在我旁边有朋友提醒我，他说你要准备哈，随时会来的。我说对，啊，我是跟他讲了，我是希望你先走，因为你先走，我可以。处理的事，如果是我先走，你怎么办？是不是？这我是跟他讲了，我跟他讲的清清楚楚。如果是我先走的话，你还是跟我走吧。我们常常谈这些问题，那他理性上是绝对没问题的，可是他那个感情上那种，说来就来。您觉得他，曾老师？他身上最吸引您的是什么？他东西是什么？他有什么可以吸引？不是才华吗？我除了他的话，喜欢他的话以外，我觉得还没有什么可吸引。所以他不画就完了，他必须要一直画下去。那必须画下去。对。嗯。您是永远是他画的第一个度。对呀，对呀。我挑出毛病来，他不干呐。我有时候就觉得，我说你这个，我觉得这个颜色或者怎么怎么样，我给他提出来，他就会找理由来这个了。嗯。我然后我再说这个其他毛病，他又可以找出理由来。他也是搁笔搁了20年，他才拿起笔来才画，那么多年然后。他那画我百看不厌的，而且一看下来我会看得发呆，您现在对他最担心的是什么？对曾老师，最担心的主要是就是一个身体的问题了，情绪上的话我不是太担心，哎，你不知道。跟他在一起的日子很不好过的，他就活在自个儿的世界里面，他这个世界里边只有他一个人，他没有别人，他也可能是傻，真的告诉你，真的是那个人，就是除了工作什么都没有，有时候你忙起来吧，那我就想洗着衣裳，我说哎呀，你帮我收收衣裳吧，哎，挺痛快的，去收衣裳了。完了后就收衣裳往那儿一站，呀，这谁的衣裳？别人家的衣裳怎么在我们家呀？我说哪有，他分不清的，他完全分不清的，就这样，你指望什么呀？我们那个时候所里头烧柴火。烧柴火的那个捡柴火、买柴火、锯柴火、劈柴火呢，都是我一个人的事儿。然后买煤、砸煤，再给拿到家里边，都是我一个人做。你说我一个城市里边从来没劳动过的呢，什么事儿都能干了。赵老师，您当时怎么从北京来这儿工作的呀？来昆明的呀？我59年，我当时在北京女十二。读初二，昆明军区政治部文工团呢，然后就到北京就招人，就我是那一批的话考进来的。当时为什么想来昆明呢？就是看那个五朵金花，哎，都是被五朵金花，就觉得这个地方很神秘，很浪漫，又很浪漫，是吧？很浪漫，很好的，这后来怎么会到植物所呢？植物所的话是这样，来到以后的话。他这个每一次招生他要招很多，其中的话他就要不停的，他有些的话不满意的他就会
会去掉或者干的、嗯、另外他的就是对家庭情况各方面他都有一个审查审核那么一个那种、嗯、那么我父亲的话就当时定的成分的话是这个中小工商业的那个、嗯、他就属于我成分不好我是属于精简的嗯精简到哪里就是事务所、嗯、你是来改造的嗯所以呢特别的就是经常会安排我去挑大粪哇嗯然后让我去筛土那时候挺难熬的一段时间吧很难熬、嗯、觉得是那个了怎么跟曾老师就开始慢慢走近了呢走近的话我们是属于人家不要的、嗯、你们都属于边缘人对边缘人就在一起学习是、嗯、这样在一起念报纸、嗯、学习那个时候就觉得这些人感觉到有个人能跟你说说话对对我看他曾老师写的时候他被打动就是您回北京了然后您留了一封信给他说将来实在不行可以到北京来找您对一下就把他给触动了觉得好像内心他有一地儿可以安放了似的啊后来武斗嗯，都走完了后，我后来想想，我还得走，我没地方去，我只有回北京。嗯、后来我就给他写了封信，嗯、写了封信的话是这样就说了，所以他就说他被打动了。嗯，其实我也没有想要打动他，真的，我仅仅是要有一个交代了嘛。嗯，北京属于北京姑娘的仗义，然后对对对。我只是那个什么，他主要是患难时刻，人很脆弱。那个时候就觉得，嗯，周围就是很那个，这些人感觉到有个人能跟你说说话。对对。就是他呢，好像也没地儿去，在那我更没地儿去了。嗯。一个、嗯、办公室里学习过的人嘛，嗯，就是这么一个交代。嗯。那您觉得这辈子跟曾老师在一起最开心的是什么呀？我觉得很少有开心的时候真的我告诉你、他除了那个工作上他比较投入以外、嗯、他其他的心情他我觉得他很那样为啥呢他查出肺癌这肺癌长了3公分绝对不是一年的这个公分的、嗯、这个之前的话体检报告里边你就应该自己注意的他不注意、嗯、也不复查也不干什么嗯最后的话这边医生给他下的结论是中期那边的话去到北京的话人家能给你做手术就能不能给你做手术就是很不容易你手术之间会参加什么、嗯、会产生一些什么情况的、嗯、是我在查呀嗯人家不看的嗯我有时候我说你有希望呢多活2年是为了多画点画嗯那么这些事情你自己你要看这种看病是要吵着骂着的才会来看一次病的呀嗯很难的嗯对所以曾老师有时候面对很多困难的方式是回避他回避他完全回避那下辈子碰到曾老师还跟他过吗不过不过绝对不过你说我这辈子困在这地方屋、嗯、我想走哪儿走不了嗯，真的是走不了就困死在这地方我也想出去看看呀我也想出去走一走啊、嗯、但是我走不了的、嗯、走不动的嗯那我的时间我的那块全耗费到他身上去了嗯我总觉得嘛他想干的事情那么我只有这我支持他嗯那怎么办呢嗯我只能够搞成这样、嗯、因为这个我在家里边我母亲没什么文化的嗯家里只有我父亲一个人挣钱嗯所以他就说是每次吃好的就敬我父亲嗯然后其次是孩子最后才是他自己嗯就这种话就是下来以后我到现在也是这样有好的就是他的嗯一切都紧他嗯他不吃的我吃他吃剩的我吃嗯然后一切时间也是保证他嗯你要知道画一张画它不是一天两天的时间、嗯、一天也不是说几个小时、嗯、你就从他画的这个数量来看按他的这个画的速度来讲他得花多少小时他就
做不了别的事情。嗯，那你说我这辈子，我觉得我活得很憋屈的。嗯，我出来的时候，我父亲对我的要求就是这样，他就讲了，做不出成绩来不准回家，嗯，不准登门的，就是这样。结果最后我是一事无成，嗯，很委屈啊。哎，你擦擦。你喝口水。有一次我跟人家说起来，我说我自认为我比较理性，我自认为为啥呢，到植物园每个星期都要进行一次生活检讨会，怎么？你单点，我给他们，不是他为什么不能到一块儿呢？啊，你打撑一下吗？哎，是相反的方向吗？他是怎么搞的嘛？哎，可以了，可以，可以了。两个铆钉打架。嗯，可以了。好嘞。哎呀。你去了。是要端出去吗？啊，就是就是。好。我爱吃的西红柿炒蛋。夹个筷子油，你跟春天米饭就对了。哎呀，坐坐坐，这个香菇，就是我们那个树上摘的香菇。嗯，好吃啊。不咸。不咸不咸。那淑霞，你在这还是挺孤单的，大部分都一个人待着。自己一直找事做做嘛，忙起来就。觉得什么都没有了。嗯，人必须要忙起来。你想离开吗，淑霞？离开的地方？我想离开一个陌生的那种地方，谁都不认识我。嗯嗯，就是那一种想法。可是那是一种想法，不是现实啊。那过完春节，我带你去西双版纳，或者是去泉州。我不愿意跟你在一块。那边有朋友帮我。我是尘肺，你是哮喘，必须到南方去试试。啊，对，确实要去南方，去南方试试，对，会好一些。你们怎么认识的呀？我妹妹同学。邻居。邻居啊，从小就认识。对，他小时候什么样啊？小时候什么都干，爬树啊。套鸟啊。调皮是吧？吃别人的果子，他啥都干。不听话那种，他现在也不听话。那你是听话那种吗？我们肯定是听话，在家里可是很听话的，很体贴父母嘛。很听话的，很父母辛苦啊，都能理解的。他们好像不，好像有一种现在他的性格还存在着。我想干我就干，我不想干我就不干。所以你就是从小在家里听父母话，体贴父母，然后又嫁给他，又体贴他。替他着想是吗？其实他也不讨好。问题已经公开化了。可能是两个打架，就两个各有志向吧，两个志向火拼没法统一。
就像他跟孩子，我就在中间就作为杠杆左右平衡，左右平衡，缓冲地带，就是这种。嗯，因为我家孩子说我现在脾气变得越来越暴躁，他不知道他现在是什么情况。嗯，我们都是很，这都是很包容他，宽容他，他就是越来越那个，所以孩子也不想和他相处，主要他还是他的身体原因吧。嗯，就是我们都在让他，他想说想什么就什么。嗯，不管你手上东西放掉放不了，就必须遵从他。嗯，我他跟他在一块，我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不顺心就大吼起来，他还是那一种。不过他就是对人嘛，有些事情我不掺和就行了。嗯，就是那种。我不会记仇，对吧？嗯，他这种性格，我们两个不管发生什么事嘛，我就是你脸皮真厚。我很直接，我让你这样干，你必须这样干。我没必要设计一个步骤，一个个陷阱让你这样干。我家孩子也不记仇，就总跟他在一块的时候，不知道什么时候就变得记仇。嗯，可能他还是原因在他，可能某种事情伤到他孩子的心。嗯。但他心思很细腻啊，他年纪心思非常细腻，他想的很多，想的特别多，把自己压得很累。他想的多阔，做的很少，就在家里。那不是。你看，有句话叫"成夜细节，败夜细节"。因为陈凯歌他昨天，他没带钥匙，他下去扔个垃圾，就开着门下去扔个垃圾，返回来邻居说是门开着，给他关上。哦。我就训了他一顿，我说你这个找不到钥匙，我死活都不会下楼。这个意外情况他就发生了嘛，那么一万次发生一次，他就发生了呀。为什么就是我心思如此缜密啊？你说门儿无所谓吧，50块钱就开了，但是矿上是要命的，那一瞬间就会要命的。他两次大病的时候。颈椎，你是不是特别焦虑死了？你当时啊，你焦虑还不能在他前面感觉到你很紧张，你还要还显得很平静。就是我觉得很平静那种。他在病房里，他那个，哎呦，他对我的态度，那个病房的那些病友们对他都看有很大的看法。嗯，就是你他怎么是这样的一个人？我觉得他那个心里好像很焦虑，能理解，就是。随他吧。有一天，那天我出去看看，他就发疯似的，就让陪护的人叫他们去找我，就我走了，我跑了，不管他的那种。嗯。他们回来，哎，你回来了，就是说你老公不要了他了。你看，还是很脆弱的，关键时候。哎，我笑死了。那天最后我回来，第二天办那个住院书。是那个手续嘛，跟这个窗口那个窗口排的长长队，我在这个窗口排的那个窗口又没要那个，我又要继续在后面排。最后那一天他是刚出院，就是身体很虚弱，他就是坚持，就是他站这个位置，就是我感觉到他整个人好像都立不住那种感觉。我心里是没办法呀，就是想了，就旁边有个凳子让他坐一会都可以，就是那就是那种状况。他就是在关键的时候，就是还能听。那后来免喜出了书，包括也有很多外界的关注，然后这些东西你是怎么感受的呢？我没什么感觉。他比如他会为他骄傲吗？心里骄傲也谈不上，我觉得应该他努力了这么多年，他应该有一点点成就。毕竟他每天都是用心去做那件事情嘛。至于他那个你有成就之后以他为荣啊怎么，我觉得我们是夫妻。夫妻应该是很平等的那种。不管贵贱。我是这么认为。是。你觉得我们那熟悉的人嘛，哎，他你怎么他现在怎么你要小心的，你以后你的位置保不住。我说没事啊，我的位置我从来没有就是死心塌地的为他保存这份位置啊。他愿意怎么他该怎么人的那个一辈子该怎么做谁也挡不住，谁也取代不了。
他会有一些东西特别打动你吗？好像没有，好像也有，想不起来。我结婚给你写的情诗呢？我不知道给谁写的。不一定是给我写的。彼此的刀子和灯盏。对，那句大家都知道。对，你觉得形象吗？形象，很形象。嗯，生活本来就是那个样子。嗯，你喜欢那首诗吗？他就写的那个人很真实的生活那一面吧。嗯，有美好的，有不美好的。嗯，当时99年那时候刚结婚也不久，然后年喜要去矿里，你当时什么心情，什么感觉？那家里那就是那种状况啊，那面临到那真的柴米油盐都没有，开始都是有没什么东西，就是我妈家给我们拿一点，我们拿一点，就是那种维持的。嗯，这必须就是我们抽不开身呐，就是孩子小时候身体特别不好，他就必须要去为生活去奔忙啊。那时候土地种得很好，嗯，香菇搞得很好，就是完全能搞，你都活不下去，就是你必须改变一个活法，知道吧？就是他在外面挣点，就是我们生活的那个所需钱嘛，我就在家里。哎呀，我记得那个时候我们弄香菇，那个这么粗的那个树，我垫着这头那头不起来。嗯，我的身体就是出那个死力气，到现在那个身体，腰啊、腿呀、啊，都全部都是什么？那时候还是。为了想过好一点嘛。嗯，他回来给你讲那矿里有多危险吗？你能？我知道，那个时候我爸他们就干那个矿。嗯，他亲弟弟就是。我弟弟就是在那个，他每次出去的时候，从家里走的那一刻时候，我就开始提心吊胆。就是那一种心里特别平。他回来不管他挣钱没挣钱，只要他平安回来就行，就是那种想法。没多大想法。就是那种。也不想让他去干吧，就是又没别的那个好的挣钱的方式。他弟弟的事情是我去山西处理的，我都死活到现在都是个谜，不知道死在哪个矿山上，是怎么死的。反正我们去到医院太平间，人其实已经支离破碎。后来就是必须和老板谈了很长时间谈判，那各种方法。后来答应了，给了13万，但是有一个要求，必须人在山西火化，因为尸体在路上走的话，如果碰到检查的，跨省吧，那你没法交代嘛。那在后来追究下来，那边矿上矿难就爆发了嘛。所以他要求死活的你得给他火化了。后来我们想了一些办法，人已经落到那个落到烧尸体的地方。给他们拿了20000，就说你不用烧，给你拿20000，你给我把人送回家。我说路上啊怎么走呀、啊，时间怎么着？他你放心，我们一年到头是干这个的，他可不是干一个。到枫林渡是陕西和山西交界的地方嘛，必须过这个枫林渡大桥。那也是晚上，月亮非常好。看着那个明月就投在那个整个黄河水里面，哎呀，我非常的沧桑。我和他就谈起了那个事情，他说你放心吧，我能给你完成。他就说出来我们陕西安康、汉中、商洛哪些地方他都拉过这种人回来。他说的每一个地方我都有功有。我就相信，我说你可不，这不是骗人的。他说每个地点是对的。陕西人、陕南人跨过枫林渡，很多人是以尸体的方式、骨灰的方式，又跨过枫林渡回家。整个陕南的风俗是一样的，一定叫尸骨还乡嘛。就是我觉得尸骨不还乡，其实魂也没还乡。迷信，科学变万能，科学变符咒，科学不是。科学是一种追寻的精神。德先生他从来没有拿自由民主两个之间的差别，平等民主之间的差别，其中的弊病，德先生就是拿得到哪个地步，代议制吗？全民制吗？
这一个口号一打就完事了。对，这个东西你觉得什么时候会过去呢？或者什么时候有？要里头自己喘得过气来，里边自己养能养着头，说我不怕这个不怕那个，要人心之自由，胸襟开放，那全世界人类曾经走过的路都要算是我走过的路之一，要有一个远见能超越你未见，我们要想办法设想我没见到的地方那个世界还有可能什么样。但是今天的教育不能教育这种人来了，今天教育的是凡人过日子的人。今天文化是一个这个打扮出来的文化，是舞台式的文化，是个导演导出来的文化，而今天日子过得太舒服，没有人想的问题。忙的是买这个鸡买那个鸡，忙的是赶时髦，忙的是听最红的歌星的歌。人这么做走下去，也就等于人变成活的机器。那怎么应对这样的时代呢？如果一个人不甘心，但他力量又这么微薄，他怎么应对这样的一个潮流呢？怎么自我解决，自我解救呢？我就讲我们人要找归宿，要走理想境界。我想到先拿水浒传介绍。那你得帮我眼睛。好期待看到。我就是看这相片才知道自己以前那么年轻。时间一晃就晃了这么50年、一晃就晃了50年。哇，那时候台大女生好时髦都。我们啊。很时髦啊！我们那时候60年代啊，我是66毕业的，说这个时候应该是64、65。要现在看起来怎么以前那么漂亮？现在很漂亮。怎么以前那么漂亮？然后那这个是台大，也是台大校园里头的。这不是您吗？啊，这是我。他许先生，他那当系主任，是我们毕业的时候。那时候许先生是什么样的一个人？做历史啊，他是历史系的系主任。对，是他是什么样？您对他什么印象？那时候啊，那个时候没有，我们同学都怕他，就我不怕他。您为什么？他们为什么怕他？他一见面就问你书念哪去了，念了什么东西？什么东西没有啊？上了课什么东西就一直没跟人看，就转弯就逃。那其实他这个人很稳，因为他从小他没有机会像一般的男同学可以跟男同学在什么外头疯啊干什么，他没有这种疯的日子，所以他的稳定让我稳定。那我这边这个同学问我，你怎么这么大胆子敢跟他结婚？您那时候觉得许先生身上最有魅力的是什么呢？最吸引人的？你说这个魅力这一方面啊，也不认输，他不认输，他不认为说是因为我身体不方便，我就必须要。他那个时候他给我讲的笑话啊，在我们没结婚以前，他们家里头的姐姐跟嫂嫂都说：“哎呀，老七啊，你就去找一个，随便找一个，到乡下去找一个人回来吧，可以给你生孩子管家就行。”他为什么？我为什么叫找一个人回来给我生孩子管家就行了？他不可能承认这一点啊！那这个他明显他的个性就是我要找我要的，你们讲这话算什么？那现在很多念书的教授什么都不会做呀，连那个电脑自己都不会打，叫太太帮他打。他这么大年纪，你看他那么早打电脑，很多人羡慕死了，说你怎么他的同年龄的人都放弃了，他立刻就学。那个就天天来些小朋友教，一个教一点，一个教一点，一个教一点，他就这么一步一步学会了。那这个就是一个他的个性的一部分，他不放弃。所以他这天生就是一个，怎么讲，劳碌命，内心内力。可是呢，你不让他内心内力，就不是他。他真的是，他很会愁。这个世界不好，他发愁；中国不好，他发愁；中国好了，他又发愁。他发愁好了又不能再好，然后他那个愁真多了。我说你真是啊，那个我说你不叫先天下忧啊，我说你是天天忧啊。所以我就常常觉得人太聪明了，不是个 blessing， 我觉得是个 curse。你同不同意？就太脑子太多了。我说你傻一点好不好？他傻不来啊。
傻掉，你也不跟他好了。那倒也是，他傻了我就吃不消了。所以他常常低潮。所以现在我还到常真的常常想说，到底我们是该待下来还是不该待下来？如果我们没有离开台湾的话，他活不到今天，他气也气死了。他那个脾气又大，看不惯的事情的时候就又不能不说，啊，那你不是跟着你不长着马上找你麻烦了？那待下来以后呢，就逐渐的觉得是一件好事。你从一个不同的文化跳到另外一个文化的时候，你人就睁开眼了，睁开眼了。把他们都听得入迷了，他们都要出来。好听啊、哦！这个比他们那个好听啊、哦！他们那个什么什么国家社会什么的，比没有这个好听。